咱们在这节课里面主要给大家讲一下肩胸部的一个骨骼和肌肉的解剖结构。首先，我们还是先从胸腔开始认识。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是前侧3/3角度的一个胸腔骨骼模型，它由3个部分组成啊。前面是胸骨，胸骨呢有3个部分，上面是胸骨柄，中间是胸骨体，下面是剑突。连接胸骨的有7对肋骨，然后肋骨呈半圆形向后生长，连接到12块胸椎。当然，在这个模型里面，胸椎是含到一起的，是一个整体。在我们的肋骨上，前面的10根是和胸骨或者和其他肋骨之间相连接的，它是一个闭合的形态，构成了一个腔体，构成一个腔体。那么在肋骨的最后2对儿，它们是只有一端连在胸椎上面，另一端往前走，它就不连在胸骨或者其他肋骨上面了，它属于游离状态。这2个呢，也是我们常说的软肋。在我们的胸骨柄上面，左右两侧各有一条锁骨。那么锁骨的形态呢，就是呈一个弓形，像一把弓箭，2个锁骨连起来，从顶上看，它更像是一个弓箭，或者说是一个自行车的车把。它有一个往后走的一个趋势。它和胸骨所连接的地方就有这么一点，就有这么一点。现在画面里多出来的这2个部分呢，就是咱们的肩胛骨。咱们从前面的这个视角呢，看到肩胛骨比较少，咱们能看到这个位置，这里是肩峰的位置在这里是肩峰的位置，它是连接在肩胛岗上面。肩胛岗是肩胛骨上的一个部分，它是从后往前走的这么一个部分。咱们从顶视图可以看得更清楚。肩胛岗和胸腔之间的关系在哪儿呢？它和骨头之间只有这个地方是接触的，是连接的。锁骨和胸骨只有这里是连接的，肩胛骨和锁骨只有这个位置是连接的，所以咱们的手臂动起来的角度才会更大。咱们能把手臂朝下伸，也能伸到上面，就是因为咱们这里呢，骨骼与骨骼之间衔接的不是那么的牢，那么的死，这样的话给骨骼的活动以更大的空间。然后这里就是咱们整个肩胸部的一个骨骼整体，加入了颈椎和肱骨。肱骨呢，咱们只用到上面这一半部分。视频里是咱们这个部分的360度视角的一个全方位展示。接下来我们看到还是回到咱们这个常用的视角，前侧3/4视角，能更清楚的把咱们所需要用到的、所需要认识的几块肌肉更好的展示出来的一个视角。首先，咱们在这个骨骼上面能够看得到一些彩色的部分彩色的部分就是肌肉在骨骼上所附着的位置，像这个橙棕色就是胸大肌附着的地方，紫色是肩三角肌的位置，粉色是胸锁乳突肌在锁骨和胸骨上面所附着的位置，而这个粉红色就是咱们斜方肌的位置。这个是咱们在外形上面就能够看得到的一些肌肉。咱们在平时画画的时候更容易去关注表象，外表更容易引起大家的注意。但是呢，在深层它也有一些结构，虽然说不太为人所知，但是它对外形多多少少会起到一些影响和作用。那对咱们画画来说，它就是有用的，咱们要认识它。首先，咱们来看一下肩胛骨。咱们从这张图上面认识一下肩胛骨。把胸腔去掉之后，在前面去看这个肩胛骨的一个外形，肩胛骨和肱骨的一个外形。那这个位置它是肩胛下窝，在这里呢，它是附着了一块肌肉。这块肌肉叫什么名字？这块叫肩胛下肌，也就是它在肩胛骨的下面内侧附着了一块肌肉。在这块对外形它不起任何影响，也就是这个彩色的部分，它是肩胛下肌所附着的位置它在另一端在这里，在肱骨上面附着着。那接下来我想说的是咱们的其中的一个重点前锯肌所附着的位置。前锯肌在后面是长在肩胛骨上面的，在肩胛骨的内侧缘，上角到下角是前锯肌所附着的一个位置。然后另一端它是附着在胸腔的侧面的。咱们再回到这张图上面来，刚才咱们说到的前锯肌，咱们在这张图里面找一下肩胛骨，肩胛骨的内侧缘是不是从这里到这里？除了被遮挡的部分，咱们能看到的是这些。那么前锯肌的起点，在肩胛骨的位置的起点就在这儿，
然后它开始往这边长，从第1根肋骨到第9根肋骨一共有9条，一共有9束。前锯肌就像是趴在肋骨上面的一个肌肉。如果不是特意去锻炼这一块肌肉啊，它还是比较薄的，它的外形不是很明显。但是呢，咱们在肋骨两侧还能够看到一条一条的这个造型是什么呢？那个是咱们骨骼的形状。如果说把肌肉练厚了，把肌肉练发达了，咱们看到的一条一条的，它就是前锯肌的形状。咱们一般在画画的时候啊，前锯肌咱们只能够看到很少的3、4条，不会看到它的全貌，因为呢，它有一部分是被胸大肌所遮盖住的，还有一部分是在被背阔肌所遮盖住的。咱们只能看到大概这里这几条，这里这一点，这就是我们的前锯肌。前锯肌就像是趴在咱们的肋骨上面，包裹着肋骨的侧面，大概是这样的一个位置啊。这里是咱们刚才所说过的肩胛下肌，稍微给它加一下。肩胛下肌和前锯肌起点都在肩胛岗上面啊，肩胛岗的内侧，只不过呢，一个结束在肱骨，一个结束在肋骨上面。然后咱们现在再看，现在咱们看一下这个位置啊，这一个伸起来拐到前面来这样一个小结构，它的名字叫会突，它也是肩胛骨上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位置，它也附着了很多的肌肉。不过在这里呢，我主要想说的是胸小肌，在胸大肌的下面所附着的一块肌肉。胸小肌一侧是附着在会突上面，另一侧是附着在肋骨上面。那肋骨上面从第3束到第5束，一共有3束，1、2、3，胸小肌。那么这个胸小肌虽然在深层，它是在深层的，但是呢，它如果说比较发达了，它对外形是有一定的影响的，它是能够把胸肌的这个部分顶起来的。那么下面我们看一下这张图，能看到这个饱满的胸肌在这个位置会比较突出，它更加的饱满。那么这里呢，它就是胸小肌在下面对胸大肌的外形的一个影响。胸小肌在里面是在这个位置的。咱们再回到这张图上面来，刚才咱们所说的胸小肌和前锯肌都是比较深层的肌肉，然后对外形呢也有一定的影响。那么前锯肌，咱们可以看一下这张图片啊，在这张图片里面，咱们可以看到前锯肌在这个人体表面啊，咱们能够看得到一些，但是能够看到的部分不太多，因为它被胸大肌和背阔肌遮住了。能够看到这么一点，它的走向是随着肋骨走的啊，它是随着肋骨走的，咱们只能看到大概3、4条。这里也是，它是随着肋骨走的，你看肋骨的方向，这就是咱们的前锯肌。你看比较瘦的，它的肌肉不发达，肌肉比较薄，那这个看到的就是骨头的形状。那骨头的形状，它肯定也是肋骨的朝向，随着肋骨的趋势走。在这个它肌肉比较厚，在这个角度咱们看的不是很清楚，但是大概在这个趋势上面啊，能够看得到这样的几个趋势。你看在这两个动作下，它对于前锯肌没有展示，就是这块肌肉它没发力。无论从观看的角度来说，还是从这个运动的角度来说，这两张图对于前锯肌的展示没有那么的鲜明，所以咱们看上去会比较吃力一些。但是能够根据咱们所知道的一些要点，能够大概猜测出来。还有它表面它也有一些蛛丝马迹。咱们再继续回到这张图上面来。这个知识点咱们是在前几节课都讲过的。胸大肌，胸大肌在肱骨上所附着的位置，为什么这里要绕一下呢？因为它下面还包着其他的肌肉啊，这下面还有其他的肌肉，所以说它会在这里是包裹住的。然后在这个位置，胸大肌是一个折扇结构。
锁骨部、胸肋部，也就是在胸骨和肋骨上面所附着的部分。这就是咱们的胸大肌的一个外形。然后咱们还需要了解的就是胸肌它的外形还有什么特点，就是它的厚度。咱们可以试想一下，比如说一个扇子，扇子是这样，那扇子最厚的地方在哪儿？在这里，对吧？扇子最厚的地方在这里，就是在折扇结构的那个位置。那最薄的地方呢，前面是展开的。所以说咱们的胸肌和这个扇子其实是道理是一样的。咱们胸肌属于平展肌群，这样是平着展开的。那展开的这个部分呢，这边展开的部分它就会比较薄一些。那在这个位置比较集中的这个位置，它就会比较厚一些。这里咱们还是可以通过这张图来看得到啊。咱们在这张图上看的还比较直观。我们看一下这个胸肌的厚度，那在这个地方是不是会比较薄一些？在这个地方会比较薄一些，在这里会比较厚一些，就是这个道理。这也是比较薄一些。然后这里呢，一个是胸大肌本身的肌肉这一块，它会有一定的厚度，再加上刚才咱们所说的胸小肌对外形的一些影响，就决定了胸肌的大致的一个造型。那咱们再回到这张图上来看一下。我们可以看一下第一个图上面所展示的这个胸肌呢，它的胸肌是比较厚实，在这里能够看到肌肉走向的这种叠压关系，压出来的这种折扇结构、折扇形。经过锻炼能够把这块肌肉练得比较的发达、比较饱满，但是它肌肉变厚的还是外侧和下侧这一块，在上胸的这个部分呢，还是会显得略薄一些。不过在它的整体的比例里面来讲，看它胸的侧面、胸肌的侧面和底面，这个都是肌肉会比较饱满的。在这个上面和内侧，这里都是稍微薄一些的。在这里呢，还有胸小肌隆起来的一个造型。还有一点就是每个人的胸肌发达的程度不同，肌肉的密度不同，皮下脂肪的厚度不同，所以呢，就导致了个体上面的千差万别。如果说这个人他在训练的时候比较注重整个胸的轮廓，他把这个地方练起来的行了之后，他会把重点放在上面，然后让上胸鼓起来，也可以把整块胸练得看起来形比较整。它这个形状看起来就比较的规整一点，厚度看起来会比较匀称一点，它更像是一个平面模特的一个造型。那这个就像是健身爱好者的一个造型，他不太注意把肌肉练得有多么的漂亮，他只是注重肌肉的大。咱们从侧面的角度来看一下，从侧面看更加的明显。那侧面、底面比较厚，上面还是比较薄。咱们从这里还能够看到一些肋骨的形状。相信讲到这里，大家对于胸肌的一个整个造型应该能够有个比较清晰的认识啊。这个就属于健美先生，纯是健美。那他如果说是健美，他就求每一块肌肉都要大，都要猛，大就是漂亮。当然他也会注重修饰这个肌肉的造型。他胸小肌的位置，他肯定也会练到，他能够让他的胸大肌看起来更加的饱满。你看这个鼓起来的，像那个红烧肘子有点这个块。同样，它在附着在锁骨和胸骨、肋骨的这个部分还是会稍微薄一些的，但是它胸肌的侧面和下面这块是真的很厚的。然后咱们再来看一下这种没有练过，本身又非常的瘦的，它的肋骨很明显，一条一条的肋骨很明显，但是呢，咱们看到它的胸肌的侧面还是能够微微的一个小的厚度，也就是说你不锻炼，你的肌肉它也是侧面这里厚，因为它这个下面几乎是没有厚度的，非常非常的薄，这就是没有健过身，肌肉非常的纤薄的一个造型。然后咱们再回到这张图上面来，咱们刚才对胸大肌有一个全方位的认识了，接下来呢，咱们还是说一下三角肌。画面里现在紫色的部分是肩三角肌附着的位置。肩三角肌咱们从侧面看能看到肩三角肌的一个全貌，它接近于一个三角形。咱们从前面看呢，看到它不太呈三角形，咱们能看到它的两个部分。它一个部分呢是锁骨部，
肩三角肌的锁骨部，这个是前束。然后呢是肩三角肌的中部，也就是侧面，这里叫肩峰部。咱们的肩三角肌从前面看，上面大概类似于一个平的，从前面一直绕到手臂的侧面结束，平的下来，鼓起来。这个就是咱们肩三角肌的一个前面。如果把其他都去掉啊，咱们把肩三角肌的后面也加上，咱从这个视角下看到的这个是肩三角肌的内侧，后面它是向下倾斜的，前面它是平的，后面是向下倾斜的。然后从前面呢，咱们能看到它的两个部分，肩三角肌锁骨部和肩峰部。然后从侧面看，依然前面是平的，后面是向下倾斜的。这是肩三角肌结束的位置。从侧面看肩三角肌的一个形状。在这里咱们可以看到肩三角肌的一个全貌，可以看到它三个部分：前部、中部和后部。后部的话肌肉会稍微薄一些，中部和前部会比较厚一点。在后部，它连接的是肩胛岗的位置。那么肩胛岗附着在肩胛岗这里的，它会比较薄，而且呢，这个位置它是韧带，也就是肌腱。在解剖图里面呢，一般是白色的，非常的薄。在后部和前部这两个部分啊，它属于平行肌束。平行肌束，也就是它的肌肉线条的走势是平行的，从起点到止点。但是中间呢，它属于羽状肌，有一些像辫状的肌肉。上面有4束，有4条羽状肌，然后下面有3条羽状肌，从这里嵌入到手臂上，附着在肱骨上。然后咱们在画这个肩三角肌的时候呢，大家看一下，我在这里画的时候会在肩峰部分的地方会画出一些凹凸不平的感觉，也就是肌肉和骨骼之间它会有这样的一种造型关系。这个地方的原因之所在就在于中束它的肌肉它是分了好几束的，而且它是羽状肌。羽状肌是什么意思呢？就它像羽毛一样，每一条它都像羽毛一样的这种肌肉线条的走势。然后咱们还是再来看一下这张图片。一般情况下，咱们看到肩三角肌，它就更像是一整块，看它更像是一整块。中束和前束不是分界线，不是那么的明显，这个都没有关系。在某一些动作下，比如这个，它在向前展示肩三角肌和胸大肌，那么它在展示这个肩三角肌的时候，你看这个肌肉走势线条才会比较明显。这是前束，然后它中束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线条，这是后面，这是后束。然后在肌肉和骨骼接壤的这个位置有一些高低起伏，它不是平的，你看它是鼓起来的，它是鼓起来的，它是有一个鼓起来的，这个痕迹很微妙啊。如果你没有听过，你也不知道的话，你画的时候你很有可能就画成平的了。那这个就很不明显了。咱们接着回到刚才这张图上面来，肩三角肌从前面看，从侧面看，然后咱们还差一个从后面看。从后面看，它是倾斜的，前面这一个小部分，它是接近于水平的。肩三角肌中束也是肩峰部，后束肩胛岗部，它是生长在肩胛岗上面。平行肌束，羽状肌束，有点像辫子的感觉，辫状。这个就是咱们的肩三角肌。接下来是咱们的胸锁乳突肌。胸锁乳突肌，咱们现在只去看它的胸骨和锁骨的部分。斜切圆面，连接到胸骨，连接到胸骨。从它的下方再伸出来一个
比较扁也比较薄一点的。哎，这块儿中间的这一块儿它更像是柱体，那这块儿呢它就是扁平状。它连接在锁骨上的这一端不会太厚，这块相对来说比较好理解，而且呢，咱们在人体的表面看看这一块的话，也会比较清晰。这块结构，拿这张图来说，你看胸锁乳突肌长到胸骨上的这个位置非常明显，在它俩之间这个窝状面也非常明显，而且这一端它会比较细，因为它是肌腱，上面厚的地方它是肌腹，然后这个地方鼓出来的，这个地方鼓出来的就是咱们的锁骨，锁骨连接到胸骨的那个头，哎，比较鼓。咱们拿这一张图来看一下，它也是，你看肌肉肌腱连接到胸骨的这个位置非常的明显，这里是锁骨，这里是胸锁乳突肌的锁骨部。不管是健身的、健美的，还是普通人，是瘦的还是胖的，咱们都能够看得到这个部分的结构。瘦的话，它的锁骨骨头的形就会非常的明显，非常好找。那么锁骨呢，也是咱们骨骼标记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因为在身体表面就可以看到。根据这个，其他结构也就都随之能够找得到了。好，咱们再回到这张图上面来，接下来咱们再画一下斜方肌。在这个角度下，咱们能看到的斜方肌会比较少啊，斜方肌跨越的面会比较多。哎，咱们这个是咱们从前面看到的一个斜方肌的形。斜方肌前部连接在肩峰和锁骨上。对于斜方肌的更多的外形啊，等咱们画到肩胸部后面的时候再具体去讲。以上就是咱们本节课的内容，肩胸部的一个骨骼和肌肉的解剖结构，包括一些深层的肌肉，还有一些个体差异上面的原因，就是为什么它们长得不一样，它的形不一样在哪儿，一样在哪儿，结构在哪儿，区别在哪儿。好了，本节课咱们就讲到这里了，然后咱们下节课再见。